Hello， 大家今天晚上好，我拿着麦，比如说 Hugh 麦在这边，可以来，我拿着麦，今天我是 Chris， 我今天哈、遇到我另外一个组员哦，他的见证真的超级棒嘞 ，Mr. Hugh， 你可以简单的介绍你自己吗？我姓邱 ，Mr. Hugh 啦，我的中文名字是邱德飞，今年71岁。哇，你看到吗 ？Mr. Hugh 不像71岁啊，中气十足哎。还有啊。我眼睛是只有 0.58%， 就视线罢了。1985年的时候又常意外，严重的意外。现在我跑路也有一些不大方便，啊，因为脚也短了2寸。哦 ，OK， 不用紧，人是没有完美的，不用紧。可是我看到一个完美的精神。OK， 等下我跟大家讲，今天为什么我要访问 Mr. Hill？ 第一是因为他穿了 Ara Band 的见证是 super super 好。哎 ，Roger 从加拿大的进来看你了，跟他 say hello。Hello。OK， 然后他本身哈、因为 Ara Band 改善他的失眠的状况，今天的他71岁。然后他通过他一个好朋友叫做 Kelvin 的带他进来，他现在虽然眼睛不方便。可是他脚也不方便，他每一天都会叫 Kelvin 带着他去见他的所有的老朋友，很认真的在分享这个 Ara Band 呢。你可以讲一下你穿了 Ara Band 的改善些什么先吗？好啊，当我的老朋友跟我讲那个 Ara Band 可以帮助我们的睡眠，正好我有这个问题，因为什么呢？因为我上床的时候不管10点、11点，最少要2个小时到3个小时，在这2、3个小时里面非常痛苦的哦，为什么呢？一直要去toilet小便，半个小时又去小便，可能3次、4次、5次，睡眠过后2个小时醒来又要去toilet小便，这种干扰到我很辛苦啊。对咯、都睡不好了咯，这样子很痛苦哦。没有精神咯。但我非常感谢那个 Kevin， 他跟我讲这个 Ara Band 穿了可以帮助我的睡眠，当时很好奇啊。真的假的啊？有几十年朋友，不可能骗我吧？对吗？他是照本钱给我的。那么呢，我就试穿了。第一天穿了的时候啊，连续4天啊，是好睡，但是很累。为什么很累的呢？前面讲他说他穿得很精神，可是我穿得很累哦。哦，倒转呢？啊，原来是什么呢？调整的过程。那么第五天呢？哇，精神哦。精神百倍了哦，然后呢，我看到这么好，我一定要去把这个的 Ara Band 介绍给我所有的朋友，所以现在我很勤劳的，每天 Kevin 也辛苦带着我去找我的老朋友，而且以前的同事，因为我看不到啊，我跟 Kevin 讲，我看不到的哦，那没问题，那么我去哪里你要拉住我扶住我的哦，甚至在咖啡店我要去 toilet 也要你扶我，他说没问题哦。他的承诺我很感动，结果我看到可以帮到人，为什么自己为什么不做呢？还有一件事情我没有发觉到的，当我穿了大概12天哦，因为我的问题你们不知道吗？那时候我的太太跟我一起阿 Kelly 去把 William， 我说我不要跑街了啊，我不想跑街，可以了，去副国做了2个小时哦，然后要回家都跑出来看到那个纳西罗嘛，没人管，又进去做了1个小时半哦，3个小时半过后哦，我跟我太太讲，为什么我以前进去冷气我手非常冰冷的，现在又改善了的呢？哇，又发觉到第二个体验了哦，好哎，因为我的女儿也是冰冷的，所以我要介绍我女儿穿那个阿罗片哦，因为她现在工作比较忙啦。比如说他回来很夜，所以我现在今天这个晚宴呢、我说我一定要明天跟我女儿讲，她必须要穿这个阿罗片，可以帮到她。对，可以帮的。像我以前也是一个人，像我一家人穿的，好的东西就是跟家里人讲先嘛，就好像你这样咯。OK， 像我想要问啊，这些产品是帮到你很多，你很开心嘛，对不对？很开心。可是你很开心哦，为什么你会这样疯狂的去分享呢？然后，你以前也是做传销的嘛，对不对？对啊，对啊。啊，像你到底在别人看到什么，你让你认真去分享呢？因为以你的年龄，你的孩子也是很成功了的，对不对？他甚至跟你讲什么，爸爸。不是我的儿子啊，抓啥？我弟儿子，他们我儿子专门孝心的。
他说爸爸只要你开心，我小儿子说只要你开心，不要有压力哦，要很努力去做哦。我说很好很好，他说我儿子会听到哦。当天我跟他讲这个片的时候，他告诉我，哦，我知道了，阿罗的片吗？我的班内都有做，他讲那个，什么名额 ？Any Lau， 啊，谢谢 Any Lau。他说可能也是 Any Lau 的下线。哦。后来他经过那个 Facebook 查到，哦，是螃蟹。螃蟹。啊。哦。他说他很鼓励我，他说你要开心，你就去做了。你的儿子这样跟你讲，这样肯定是你的儿子看到你开心才给你去做咯。肯定是了，是了。我小儿子讲，爸爸只要你开心。啊，只要你开心，然后我体验到啊，我就介绍了朋友哈、哦，我感觉到有一个开了旅馆的，他有三四间房子的旅馆，啊，小型的啦，他告诉我两夫妇啊，他太太呢今年68岁，他们拜神哦要跪下去的哦，上来啊要扶着才上的哦，穿了4天罢了可以站起来，不用扶东西。我开得很开心咯。他跟我讲，我跟随便去嘛。他的丈夫啊，73岁，他的酒店对面还有一间酒店的哦。跑过去的时候啊，他的脚啊很吃力，很慢，还好像拉住这样。5天过后啊，跟我讲哦，他从那边跑过来，跑过去，他跑给我们看到嘛，很快哦，看得很开心哦。他现在就去介绍人了他。我们要去见他一下了，拜访他可以吗？好啊，这样我们礼拜安排再去拜访他了、啊、哦。来 ，five，give me five，give me five， 耶 ，OK。然后这样子哦，你就看到朋友每个很开心，你就开心分享了啦。帮到人家自己很开心。哎呦，啊、你70多岁哟、哦，那个精力从哪里来？可能是那个阿罗片哦，不是可能啊，这就是了 啊， 啊，因为我现在啊每天都很开心的我。有讲变化吗？没有变化的。我太太也不反对的、啊、她看到我以前啊我做其他直销啊她没反对，但是好像很无奈何啊，这个她很 support、哦、是啊、哦嗯、你做了多少年传销？我1984年就做了开始了，因为我整个家庭哦一家七口、啊、年、一家七口，一家七口在传销里面赚来养活他们的、啊、因为我妈妈我太太，我妈，我太太，我三个人嘛，4个孩子，7个人哦，啊，也是让他们很成功哦，啊，我看到爸爸很努力吧，没有啦，因为做梦，我孩子看到我，我妈妈一路是跟着我的，我17岁出来做小贩啦，19岁我就带妈妈出来，当我结婚过后哦，我孩子看到我婆婆跟着爸爸。他看到我这样照顾我妈妈吗？他们也学到了。对，真的是就所谓的复制咯，对、啊、你做好的孩子看、啊、孩子再传下去咯、啊、所以因为我们穷的时候哦，我儿子看到了，我们曾经穷的时候哦，买一罐牛奶都没有钱了，然后也曾经是哦，买一斤米都没有，所以那种辛苦啊他们看到了。这样 ，OK， 这样子你本身是从事了40年的经验吗、嗯？你也是很光荣的退休了吗？孩子每个都事业有成吗？今天你做 BE 是为了开心吗？对。可是你真正来讲，你还有看到些什么 BE？ 在 BE 我看到他的 plan 啊，因为我做生产有自动 plan 的，那我感觉到那个库、啊、很神奇哦，因为我在传销酱酒来哦，出产品哦。很少说，我看最少都要1个月以上才看到一些效果吗？但是库不同哦，我现在啊，我的感受啊，我虽然不久，这3个礼拜罢了嘛，很多人一天就告诉我效果。我有个安弟61岁哦，他在20多岁都 accident 撞车撞到那个脚啊，好了，但是还有那种跑路啊，慢吞吞这样啦。他穿了一天啊，明天告诉我 Mr. Hill， 我的脚本来有跑路拉着跑的痛的，一天过了他从他家跑去巴萨啊，500半km 啊，500米，他跑得很快轻松没有痛了，哇听到很开心哦，哇又多一个见证了，对啊，到明天过后他又告诉我，哎 Mr. Hill 早早打电话给我知道吗，说 Mr. Hill 我不但只这样啊，
我从晚上睡觉到天亮啊，没有起来小便啊，他这样告诉我，听到很开心。另外一个哦，80岁，他是很有钱的，他们公司挂牌公司来的，那么他现在他的侄儿管女啦，他已经退休了。我找他的时候，他说他买一个韩国公司啊，连那个床开店，连个那个被单，全部23000，可是没有解决的问题哦。他还说半夜夜尿啊3次，啊 Kevin 跟我去的吗？穿了，他第一天买这个裤没有穿哦，为什么呢？他说很难穿。我说周先生，这条裤啊真的可以帮到你的，我鼓励他，好了，你鼓励我就穿了。他第二天穿了之后，他告诉我，第一天就告诉我，他说这条裤真的帮到我，我只起床一次小便罢了，他也很开心。他原本是3次，还睡那个开店的床哦。不是不便宜的，我也是有买过给我妈妈。10多千呐、啊！你看 Angela 丹啊，这个来自新加坡的领袖哈、，CCL 哈、他写帮助别人找到健康就是最好的福报。对，我们要有一个大爱呀、啊。对，真的。所以为我帮到人家很开心呢。才进来的伙伴们哦，我跟你们讲哦，Mr. Hugh 本身哈、哦，我不在说你。Mr. Hugh 本身哦，他已经是71岁高龄、然后他本身的眼睛的视力只有5%罢了的，对，然后他的脚是不方便的，所以他去哪里哦，他的上线是 Mr. Kelvin 是要扶着他到处去的，对，可是每一天他最少都会安排出去见3个人。想跟大家这边讲的啊、，Mr. Hugh 本身是对钱财没有问题的，家都 OK 了的，因为孩子都事业有成了的，可是他今天只是一个帮人的心态罢了，对，然后你也是看到公司的那个制度对不对 ？OK， 这样子，你还有什么东西要跟大家讲的？关于 B 公司？我在想到，因为有些人告诉我，他说这个裤只买一次过，没有礼拜秀，我就跟他们讲咯，因为好像外面卖电视机、卖冰橱，你看他是没有礼拜秀，对吗？但是他也会坏的吗？那么人口会增加吗？对不对？所以我这样想到。我们公司不单单只有那个裤罢了，我们有 T 恤，我们有 underwear， 我们有袜子，还有我们很多保健产品。哦，我们有吃心脏的啦，免疫系统啦 ，Citro 啦，我还没有吃啦，但是他们告诉我，Citro， 我有外面的朋友啊，他们有吃的，告诉我非常好的这产品，因为我刚参加嘛，是吧？所以我这个月我必须要买那个 Citro 和心脏那个。我跟大家讲哈、Mr. Hugh 哈、上个月刚刚成为我们的 Ambassador 大使嘞，恭喜你耶，71岁耶！刚开始了，视觉是看不到，也可以做到这样，有没有 feel 得到他的开心吗？所以每天都开心，每天都很开心哦。而且现在他做 BE 哈、不只拿到老婆的祝福啊，孩子都跟你爸爸你开心，你就去做，对不对？对。OK， 这样子你有什么东西要跟人家？有些人讲，哎呀，我老了啦，我没有本事了的啦，这样你要讲讲。我的看法呢，年老不要紧，心不要老，要年轻的心，真的。所以我明天很早起来的，哦，找了一些我的上线带我到处去找咯。因为我们去活动来讲啊，会增加我们的免疫系统的。你的上线叫什么名？我的上线 Kelvin。Kelvin 呢 ？Kelvin， 嗯。Kelvin， 你知道他几岁吗？73。73岁啊？大我2岁。Kelvin， 来出来一下，快点啦、来问他的上线有在哦。来，你有什么东西要跟上线讲话？我很感恩他，真的，很感谢他帮到我的。然后什么？来，你要感恩他什么？他帮到我。几十年没有解决的问题，睡眠，一个人睡眠不好很辛苦的，早上起来哦，会迷迷糊糊的，睡不醒。现在精神百倍啊，所以我打电话去新加坡，我一个亲戚，那么我的Bedrinho 的大姨在新加坡，我就拜托他，他就跟我那个亲戚讲，他就买了2条裤，我很开心，我很感激他，但是我。跟他讲感激的时候说，不用感激，不客气，我们是一家人，我听了更好，很有安全感啊，好像 family 一样啊。这样子，等下我问一下你的上线啊，来上线，
你今年几岁啊？岁？我今年啊，我今年37岁。要转头。那今年是 SA， 上个月就上上来 SA， 然后是吗？恭喜你先啊！然后你看到你的朋友，几十年的朋友，你们？哦，30多年了，三十年了。然后现在一起创业嘞，一起跑江湖哎，什么感觉？对呀、啊，感觉上啊，感觉上很好咯，我们有在一起吗？老朋友吗？一起发展吗？你有什么东西要跟 Mr. Hugh 讲吗？有什么事要跟 Mr. Hugh 讲吗？有什么东西要跟他讲啊？这个生意哦，就是说只要你不放弃的一天，只要你努力去做，你一定做得到的。对，现在我的上线啊，比一般人辛苦4倍啊！一般人你们找人约他去那边罢了吗？他要载我去那边，去到那个地点还要扶我进去。我要小便拖了还要我进去、啊、那种比人家别人的辛苦几倍了，所以要特别感恩，双倍的感恩他，真的。我们就一起去旅行吧，我们开开心心的 好不好？好啊，所以 OK 吗？啊，你会感动吗？感动。那这迷就是像开心了哈、啊，所以我们希望今天的大家可以看到 Mr. Hugh 跟 Mr. Kelvin 的精神。我们这种小辈啊，年轻人啊，真的是很愧疚啊。有些人甚至懒惰啊，不努力啊。我看到他们的精神哦，真的是啊，不努力的你们啊，好反省一下啊，你们。OK， 所以这样子，最后有什么东西跟他们讲？最后啊，我祝福。在马来西亚国外的人能够遇到有缘这个阿罗拉片，每个人穿的阿罗拉片精神百倍，解决他健康的问题，但是祝福大家。 OK， 好，这样子 Kelvin 谢谢你啊。OK， 拜拜。大家加油啊。